在深圳呢，也许你喝不到82年的拉菲，但是你能喝到90年的可乐。正前方我们看到的这个招牌呢，就是在1990年10月8号，在中国内地开业的第一家麦当劳。这里啊，就是地铁老街站的出入口。再往这边看，像这些店铺都是空的。这里是进到东门老街的出入口。我们对面看到的也是深圳东门非常有名的深圳西苑呐。像这栋楼，我们看到下面呢，前面这些也是有很多空出来的一些店铺啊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像这种大牌，阿迪达斯啊、彪马这种大品牌都活不下去了，你说还让这些普通的商家怎么活嘞？我们看到这个店铺，还有这里面的一个百货商场也是在招租，现在这里面都是空荡荡的。据说这家奶茶店开了2万多家门店，我也来搞一杯尝一尝。YYDS， 来，我们走过路过别错过黄金旺铺大出租啊！就这个位置啊，如果说我没有记错的话，周边所有的门店呢都已经改头换面了，也就剩这家优衣库到现在还在啊。我现在是进来了深圳东门的东江纵队指挥部旧址，现在在这里面参观一下。这个旧址呢，它是分上下2层，1楼有一个展厅，现在2楼呢这边也有一个展示。因为这里面的一些内容涉及到一些比较敏感的话题啊，所以说只能这样给大家看一下。这里看到的呢，就是东门小吃一条街，也叫东门町美食城。这里进来了就是小吃街的入口，这条街呢不长，也就100多米吧。两边呢都是各种小吃，这个是武汉3鲜豆皮，这边是他们的招牌锡纸粉。这个是叫五谷凤爪呀，这是酱爆大鱿鱼，这个叫炒带饭，这是他们家的招牌牛杂。看一下，这里是湛江烤生蚝，这个是挺劲爆的昆虫宴，这是酱骨架、猪蹄、鸡腿，这是他们家的网红铁板小串啊，这个是看上去很有味的长沙臭豆腐。看一下这个大猪蹄，这个叫鸡翅包饭，鸡翅里面呢包的米饭，这个多少钱一个？13块钱一个。